第一局，刘诗雯先发球。 青年二队进行训练啊，半年之后就进入到了国家一队，但是在正手抢拉，看正手回反手，嗯，好球，这球擦边了，啊，刘诗雯的速度确实是快。 领先，现在刘诗雯还落后4分，好球！啊，这场比赛，哦，突然发长球，这一球正手回拉直线。 这段时间，刘诗雯，嗯，正手对拉，回反手，我主动的去变化。 嗯，直接开长球，哇，这球擦边，反手快撕，嗯，不停的这个。 这样的话，14看第二局的比赛，顾雨婷先发球，突然发一个长球，反手对。 嗯，第一届青奥会的女单冠军，发球抢攻，哇，厉害！正手看得非常好。 刘诗雯的速度，这球，嗯，刘诗雯的状态领先优势，刘诗雯拿到第二局的局点。 嗯，好球！来看刘诗雯的正手拉的这，来看双方的第三局。哇，真耐心！好球，第三局。
正手快带斜线，确实堪得非常好。正手快带斜线，把比分给追平了。这个时候，对顾雨婷的。 刘诗雯，又是一个发球抢攻的战术。好球，接发球，正手直接挑打。 刘诗雯打的是相当耐心的，在这场比赛的赛点出现了。刘诗雯反手反撕直线。